Hello， 大家好，我们今天非常高兴邀请到瑞士山西维修中心的负责人，我们欢迎王思凯来到我们人物专访。Hello， 大家好。嗨，思凯你好。你好。我们先跟观众分享一下哦，之所以会想要成立自己的品牌，这是一个苹果维修中心嘛？那这个创业的起心动念是什么呢？创业起心动念其实是在我还在当人家员工的时候，其实我们每天就接触到很多人在来维修手机、维修电脑的时候，那我还很有印象深。有一天有一个阿桑，他就走进我的门市里面，然后很着急说：“怎么办？我的手机鼓起来了。”对，然后我们看了之后，刚才就依照我们的专业经验，我们就很知道说，它就是什么问题了。所以我们刚才就很细心的跟曾婆婆讲说，你这就是电池坏掉了，我们换一颗就好了。对，那当下他就很快乐的又完成我们维修嘛，对，然后他就很快乐的走。但是在过了10分钟之后，他又很匆忙的走进来，然后现场，因为我们刚好现场，我们就很认真的想说，是发生什么事情嘛？就说婆婆怎么了？是手机有问题了吗？还是怎么样？我就只看到他从他的袋子里面拿出一杯饮料来说，很谢谢你们帮我把我的手机处理好，对，让我可以正常用，所以这杯饮料请你。我觉得这个起心动念就会让我觉得，就是从那一刻开始就觉得说，如果我未来真的有要自己开公司，我一定要做到以客户的角度出发，然后让客户满意，然后看客户开心离开我们市的这么样的公司。所以就朝着目标前行，也就打造了自己的品牌。能不能帮我们介绍一下，就是我们来分享一下你的核心目标，当然是希望提供一个更好的服务嘛。对，那也包含了这个品牌名称代表的意义，对不对？对，跟我们分享。好，那基本上我们就我刚才讲的，就我们是一个希望客户进来可以开心跟安心走掉的起心动念，所以我们服务宗旨其实一直所在一个，就是我希望提供给客户好的服务。所以我们瑞舍这个名词其实是有含义的，就包括说我们包含着我们要给客户的3大服务宗旨。第一个是我希望他可以在这边享受最好的服务，然后第二个是我希望他这边享受到最快的服务，第三个也是我们维修业最常碰到，我希望他在这边可以享受到诚实的服务，诚实的维修。所以我们就把维修 repair 跟base 就最好服务 base 的 RE 跟 ST 拼起来就是我们公司的含义，也代表说我们不断的要给予客户这3个理念跟价值的部分。把自己的核心理念放在我们的品牌的名称上，然后当然这个维修都以苹果为主，那也提供了手机、平板、笔电的相关产品维修。那跟大家分享一下创业初期其实技术不是问题因为去钻研去花时间了解，那可是反而是难的是在众多品牌中怎么样脱颖而出。所以起初刚开店并没有很顺畅嘛，就包含着我的客源人流，而且最困难的是我们的广告预算一直在花，这个钱一直在烧，其实前面几个月其实蛮辛苦的。对，没有错。那当然如主持人讲的技术其实是我们透过之前我在让人家员工的时候，其实我们就已经锻炼出一定的技术出来。那至于在自己创业初期的时候，的确第一个大家创业都是一样，第一个人流嘛，我有没有人进来我公司消费，再来第二个就有没有足够的钱可以去支应我现在需要付出的一些固定成本的部分。对，这就是一般大部分创业初期因为碰到的问题。对，那当然我们以我的行业来讲，我就是花了非常多的行销网络预算在行销我们的公司。那从一个行销小白完全不懂，然后老板必须要校长兼撞钟去处理公司所有的事情。对，然后开始慢慢的透过一些学习，对，那包含我很直接讲，我们被客户告的时候，也因为这样，所以我们很明确的去研习了非常多的法律专业知识。对，那
这当然是每个老板在创业的过程中不断碰到用客户的问题，然后从金流的问题，从营业的问题，到最后人的问题，对，不断的在突破跟完善自己跟保护自己的过程中，对，当然这创业也是一种学习嘛，学习的路程，当然人生的路径有各式各样的选择，然后你当然也可以当员工。那我们累积的技术，那其实有更多的想法想实现的时候，其实还是蛮要有那一颗勇于挑战的心。那至少你要会解决问题。那刚刚其中我们分享了一个故事是，我们刚刚客户维修的手机，其实它会有一个非常想要感谢的这种表达是心。那这过程中你在经营着，其实品牌也8年哦。那有一个转折期是我们有一个比较扩张，走了分店，其实算是一个大的算是一个里程碑。然后这是一个是高我们营业额比较高的时候但遇到低潮的时期是在疫情期间，然后那时候度过的难题的解决方式是我们把服务去转成线上的方式，那个成功度过，对，那时期其实蛮辛苦的，对吧？对，那一段时间其实是我在创业时期中最低潮的时候。那时候会不会已经把前面赚的钱又刚好都又投资进去了？基本上是全部都投资进去，然后还背了还负债，对，超级低潮。对，那当然就是我觉得低潮也是一个锻炼自己跟给自己一个转折的机会。对，那也透过我其实很感谢我们碰到了新冠肺炎的时期，然后也让我们更明确的去了解到说，我可以其实透过这个转型，我其实扩展一个线上服务的机制，而不是承袭以前的方式，就我们就是实体现场做服务的方式。对。但是那时候因为转线上的维修的话，我们在当然是前期客户在还不了解状况的时候，其实要透过很多文字或者是可能视讯或这个线上电话去了解，其实难度还是挺高的，因为我们没有看到视频。对，其实那时候我这样讲好了，就是当客户不进到门的时候，对我们如何透过，因为刚好新冠肺炎其实是一个消费的移转，对，那顾客所有消费的方式都从实体转移到线上的事情，对，那如果有实体的商品，那其实你要转移还算容易，因为我就举例来讲，开一个商城，然后把我的产品拍照，就很简单，很简单。但是我们又是属于服务端，服务没办法拍照，对，我没办法去跟客户讲说我们服务很精彩，要怎么拍，其实我们没有办法，所以我们那时候当然是透过如何在线上解决客户问题的这个方式，这是我们最后归纳出来的模式。那当然。当然也是需要透过很多个网络行销去行销，说我们有新增的这样的服务嘛。对，那当然同时间我们在扩展经营体，就我可能去开在一个官方账号，去扩展一个线上可以询问问题的管道。同时我们也要回来内训，其实我们如何训练我员工。从实体的讲话的方式跟客人解释，到用文字的方式跟客人解释处理客人问题。对，那原本我们现场刚才就是10对10，所以我们就是一直问问题，客户就会讲出他的问题点嘛，跟发生的状况。那我们如何透过文字的方式，让客户也可以讲出来，而且不会因为文字而导致有误会的地方。所以其实。我们除了刚才讲的除了直接去传广告，然后做网络行销，同时我们其实也在培养我们自己如何透过不一样的管道去解决客户问题的模式。还是在提升我们的服务面向，那也是回到我们的核心。那可以请思凯跟我们分享一下，那因为我们经历过一些转折那现在因为解封以后这几年其实可能会有一个趋于稳定提升的一个状态，那有没有对未来的目标或变化有没有
做什么远期的规划？比如说，我们 AI 在进步，我们是不是也可以利用 AI 的一个角度来帮我们省去一些工时啊，也可以精简能力？基本上，我觉得 AI 对我们目前的运用上，当然是我们把它着重在行销方面的。对，那以往可能我们大家看个 FB 的广告，或者是 SEO 广告，或者甚至关键字的广告，那它这途中当然会原本就需要我们实打实的部分。那透过因为最近现期真的 AI 真的进步太快了，那像高米啊或者是 ChatGPT 大家其实反而使用的程度变多，所以我们现在其实所有行销都跟 AI 绑在一起，然后透过 AI 去帮我做就是不间断的服务，包括说我们刚才有讲到，我们有线上服务的部分，对，我们其实现在也导入 AI 的，所以以往我们可能只有在上班时间员工才有办法帮你回复客户的问题嘛，那透过 AI 的部分，我们现在基本上是变24小时 AI 可以帮我回复客户的问题，那对，那这当然我觉得在创业的过程中，每一个老板在碰到各式各样的问题，就会开始想办法去解决嘛。那透过解决，那现在 AI 真的很盛行，虽然 AI 现在目前没有办法帮我实质的去维修手机设备，但是它可以透过这些软性的部分，包括我就觉得很简单，我们所有的文案基本上现在也都是透过 AI 来做撰写的部分。对，那透过这样其实帮我们省了非常多的预算跟省了非常多的时间在处理这些行销上面的问题。的确可以更大量快速的提升服务它也是在为我们品牌加分。对，那最后我们给大家一些点分享，就是如果自己经历过从一个上班族走到创业，也经历过一个大起大落，成为一个2家店的老板，又跌到这个负债很多，那又再重新爬起来，我觉得它是一个非常值得珍惜的过程。那有没有鼓励大家来持续走创业的路呢？有。那当然我这样讲好了，创业是艰困的，但同时也是快乐的，其实是有趣的嘛。对，也是有趣的。对，没有错，是有趣的。因为说真的，我现在虽然我举来讲，虽然我没有小孩，但是其实瑞哲就是我其中一个小孩。对，所以我其实花了非常多的心力在他的方面。那同时之间，我觉得创业其实是强化你自己本人技能的一个很好的模式跟方法。对，因为每一个创业家，无论我们的公司的资本怎么样，我们一路都是跌跌撞撞，碰到非常非常多困难的疑问的部分。那这何尝也不就是人生的概念？人生也是一路跌跌撞撞嘛。对，所以透过创业碰到问题，想办法解决，想办法处理，其实也不断在让自己变得更厉害、更强的一个人。对，所以我刚才也要顶替他，就创业是好事，也是糖果，也是毒药。对，那当然在创业过程中，如果现在有想要创业，或者是你正在迈向创业初期，那当然你要给自己很大的心理准备，就是你有可能会看着那个公司的营业表的时候，看到说我怎么是。人家跟我讲我没有赚钱，我怎么是负赚钱？就是我反而还要贴出去很多。这部分当然是你必须要自己一开始就有这样的心理准备的部分。对，然后再来的话，我觉得创业另外一个层级面讲，其实也是训练沟通。我是一个不善于跟人家沟通的人，那也透过创业，我开始学会如何去关心人家，开始学会如何去跟人家团体合作，对，甚至我是一个很害羞的人，开始学会我如何把我的想法讲出来，让大家理解跟愿意跟人一起做。我觉得这也是不断的在训练自己的部分。是，我觉得它是一个非常大的一个课题跟挑战那经由思凯的故事的分析，可以让我们的听众可以去思考自己的路线那所有的创业都不是一个可以
很快速完成的，然后做好自己的风险规划，然后愿意尝试的时候，还是值得走出去走一遭的。谢谢我们思凯，好，谢谢。